哎，鱼骨分离。我先把鱼肉稍微洗。干净。哎，比较好，握着它才不会滑掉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就从这嘴巴这地方。剪开。剪嘴巴。嘴巴要对准它的鱼骨，这个地方对准它的鱼骨。这很容易对齐的，稍微先剪一下。哦，先剪嘴巴。对。但剪嘴巴的时候，你大概对准它的中间这个鱼骨，好，剪掉，好，这边剪掉了，对不对？到鱼骨了，再往前剪一点 ，OK， 就分的就看得很清楚了。我看一下，有没有？好，我们已经剪到这边中间骨头这边了哈，不要完全太深哦，要剪到你会感觉到骨头就在剪刀就在你骨头旁边，好，再这样剪下去。边这骨头这样剪，就剪边边的两骨的边啊。边边对。好，对着这个鳍，腹鳍这边。再把它剪。尾腹鳍这边。尾腹鳍的旁边。对。这旁边再直接剪，剪到尾巴。好，剪到底。OK。这样子骨肉就会分离了。还没有，我们再稍微给它剪开一点，再深一点。好，是不是这样半边已经起来了？对。那你是不是有看到另外一个骨头在你的左手边这个地方？你就给它从尾巴边剪掉，剪断了嘛，对不对？再反过来，骨头就在你的这边，对不对？两骨的另外那一边。这边又给你剪，再剪侧边。也是一样，这样子整个龙骨，对，龙骨都取下来，到头这边稍微再紧深一点，分开了，还没完毕，对不对？它还在肉上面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我们就从这个中后面这样剪到，你剪带一点肉没关系，那煎起来会很香的，对，你吃起来口感，这就是鱼骨分离。好，那它的旁边的刺不会留在上面吗？你现在对你这个问题问得好，为什么？你会觉得说它是鱼刺很刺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但是我们经过油温的高热度之下，它骨头会变熟。哦，可以吃掉。可以吃掉。那因为我们先腌制它嘛，腌制它的话，它都入味了，然后再有高油温的去煎干煎它。它骨头会酥掉，同时呢，你在煎的时候，你这个软骨也可以摆旁边，好，这软骨有带一点肉，所以它的香气也是非常的浓郁，所以这个就很简单的鱼骨分离，这在家都可以自己做 ，OK。如果用家里的那个瓦斯炉的话，会比较快一点。我家哈，我家关注可以翻过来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哦，再甩一次。OK。哦，恰恰。三一家三口这样子很有趣啊。对呀，就是我家。